飞弹，后面可能会碰面哦。飞机飞过去可能会碰面，不知道我这里。哦，推我下去！有空战突击啊，空战突击有分直升机，开直升机，还有飞行器，有飞行器什么的。加油啊！谁都不能把我推下去，待会谁踢我，待会是谁推我下去，我把他推下去，我把他推下去。我不怕会把我当病猫，我不怕会把我当病猫，把我当病猫。我刚才还没发威。高空跳弹，开始，没死。我占了你的领地耶！我天！哦，走开了，妹子上来。吃飞弹。太作弊，太作弊！我对 AI 他承受不住。对。烧妹。我老师啊！吃飞弹！看到没？哥屌！很多人别人不能屌。吃飞弹！发。大飞机，
是联盟区的唯一，正义必胜。胜利必胜。我屌人就代表今天会有让人加入。打破！哇！神欸！厉害！我来了。他一个人就可以把我们全部干掉了。Go go go! Incoming! Incoming! 我们今天要介绍一个东西，今天要介绍两个东西，一个叫做生化幽灵，它会通知这个这个东西。我上次就说拿那个东西来通知别人，就用弹死别人家，还捅那个地方，然后那些土超恶心，绿绿麻麻的，看都会痒，真的会。他们的攻击好屌哦，作弊哦，太可怕了。枪子弹我说我伤害你100颗子弹呢。太空。哦，被感觉有你英雄。我冲啊！冲啊！哦，就是刚刚那个
投啊，他不知道刚刚投到那个废土，就是那个金那颗，就是他刚刚投那一颗，就是那个，我今天就知道对手那一个，我今天目标就是那个。不要弄到我们无法开枪。另外我投大便啊！投大便啊！我跟你一起，你看他战斗手。他都赢。从死啊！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这个整集。他可以靠奔跑，就可以靠在路上那一跑啊！然后我在跑啊！这样完了。队那么强，队伍收拾超强。哇，哥在飞起来，飞起来，飞起来，飞起来！好，快点啊！看他血红夜空。